让我们先从一个简单的数学游戏开始。今天的视频，假设你有2个选择，第一个选择是一次性给你100万，第二个选择是第一天给你1分钱，没听错，就1分钱，然后往后每天都翻1倍，持续30天，你会选哪个？绝大多数人会毫不犹豫地选择第一个，毕竟100万听起来很诱人，但真相会让你大吃一惊。选择第二个方案，到第30天时，你拿到的钱是536万8709.12元，而且这个数字还在以惊人的速度增长。如果你觉得我算错了，你也可以用计算器自己算算看，这就是复利的魔力。它不像线性增长那样简单的叠加，而是指数级的爆发增长。在复利的世界里，时间不是敌人，而是最强大的盟友。沃伦·巴菲特曾经说过，我的生活就是复利效应的产物。这位投资大师的财富增长轨迹完美诠释了复利的威力。他99%的财富都是在50岁之后积累的，但为什么99%的人都知道复利这个概念，却只有1%的人真正从中受益呢？今天我们来聊聊普通人如何利用复利重新设计自己的人生。接下来的10分钟可能是你2025年回报率最高的一笔投资。大多数人理解的复利就是钱生钱，但真相是复利的本质是把任何资源放进一个能自我复制的系统里，实现资源的持续增长，并且复利的神奇之处在于，这个系统不只适用于金钱，而是万物的游戏，它适用于你人生的每一个重要领域。比如每天抽烟1包，20年后肺功能下降 50%， 这是坏习惯的复利。每天读10页书，10年后能读完3600页，相当于12本名著，这是知识的复利。每天对伴侣说一句我爱你，10年后你们的感情比刚结婚时升10倍，这是情感的复利。再讲个真实故事。1980年，一个叫吉姆·柯林斯的年轻人开始研究伟大的公司，他每年采访10个 CEO， 写一篇论文，持续了20年。2001年，他写出了《从优秀到卓越》，卖了1000万册，成了全球最火的管理学家。他的本金是每年10次采访，复利是知识的积累。还有个更疯狂的案例，有个叫 MrBeast 的博主，2012年开始拍视频，前3年只有1000粉，他没放弃，不断的尝试，后来通过每天拍一条挑战视频，比如连续吃100个汉堡，给陌生人1万美元。2017年，他的视频突然火了，因为粉丝的转发形成了复利。现在他全球有超过8亿粉丝，每条视频至少帮他赚100万美元。你看，复利的疯狂在于他能把微小的行动变成巨大的结果。就像你往池塘里扔一颗石头，涟漪会越扩越大，直到覆盖整个池塘。当你理解了这一点，你就掌握了改变人生的终极密码。如果把1分钱换成你每天微不足道的1小时，把翻倍换成你每天1%的进步，30天后你得到的会是什么？答案不是一个具体的数字，而是一个脱胎换骨的自己。下面就让我们一起看看如何用复利思维撬动时间、技能、人脉、健康、感情这5大领域的惊人增长。如果你每天花1小时学习一项新技能，1年就是365小时，10年就是3650小时。按照10000小时定律，你其实只需要不到3年时间就能成为某个领域的专家。但这里有个关键点，不是所有的时间投入都能产生复利效应，只有那些能够自我复制、持续积累的时间投资，才能真正发挥复利的力量。比如每天花1小时刷短视频，10年后你得到的是零散的娱乐信息；但每天花1小时学习编程，10年后你可能成为年薪100万的高级工程师；每天花1小时写作，10年后你可能出版多本畅销书；每天花1小时运动，10年后你可能拥有比同龄人年轻10岁的身体状态。有关研究发现，那些在职业生涯早期就建立系统化学习习惯的人，在中年时期的收入水平比同龄人高出 47%。 这不是因为他们更聪明，而是因为他们懂得如何让时间产生复利。时间复利的核心在于建立能够持续增值的习惯系统。就像投资一样，你需要找到那些能够产生利息的时间投资方式，然后让时间这个最强大的盟友为你工作。遗憾的是，很多人每天都在做的，恰恰是那个一次性拿走100万的愚蠢决定。技能发展可能是复利效应最直观的体现领域。安德斯·埃里克森教授提出的刻意练习理论，揭示了技能成长的复利本质。研究发现，在音乐、体育、棋类等需要高度专业技能的领域，顶尖选手与普通选手的关键区别不在于天赋，而在于他们投入的刻意练习时间。更重要的是，这种技能增长不是线性的，前1000小时的练习可能让你从新手变成熟练工，但接下来的1000小时可能让你从熟练工变成专家。
再接下来的1000小时可能让你从专家变成大师。技能复利的秘密在于建立反馈循环系统，每一次练习都应该包含3个要素：明确的目标、及时的反馈、持续的改进。当你把这3个要素组合成一个系统时，你的技能成长就会进入复利轨道。以学习外语为例，如果你只是偶尔背单词，效果有限。但如果你建立一个包含听力、口语、阅读、写作的完整学习系统，每天投入固定时间，1年后你可能会惊讶于自己的进步速度。这种进步不是简单的加法，而是乘法。你的词汇量、语法理解、口语流利度相互促进，产生协同效应，这就是复利的拐点效应。前几年像爬楼梯，慢得让人烦躁，一旦过了拐点，就是坐电梯，快得让人害怕。在人际关系领域，复利效应同样发挥着惊人的作用。哈佛大学长达85年的格兰特研究发现，良好的人际关系是预测人生幸福和健康的最重要指标，其影响力甚至超过财富和智商。但这里有个反直觉的发现，人脉复利的关键不在于认识多少人，而在于建立多少深度关系。一个拥有5个真正知心朋友的人，比拥有500个泛泛之交的人更有可能获得长期幸福。人脉复利的运作机制是这样的，每一次真诚的互动都在为关系账户存款，这些存款会产生利息、信任、理解、支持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这些关系资产会不断增值，在你需要的时候提供远超预期的回报。建立人脉复利系统的核心是价值交换和长期主义，不是想着我能从这个人身上得到什么，而是思考我能为这段关系贡献什么。当你持续为他人创造价值时，你的人脉网络就会进入复利增长轨道。这里补充说明一下，什么是格兰特研究。87年前，哈佛大学学者阿利伯克提出一项大胆计划，既然疾病可被科学分析，幸福为何不能？于是他选取了268名优秀的哈佛本科生，希望追踪他们一生，找出幸福的关键指标。这项研究最初由格兰特基金会资助，因此被称为格兰特研究。几乎同时，另一项研究选取了456名波士顿贫困家庭的年轻人，取名为格鲁克研究。后来2项研究合并为哈佛大学成人发展研究项目，共追踪724人，包括后来的美国总统约翰肯尼迪。研究定期采集生物样本、问卷与访谈数据。87年后的今天，该研究仍在继续。部分研究对象人生起伏，研究范围也扩展至他们的配偶及1300多名后代，积累了庞大数据库，总耗资超过2000万美元。改天我们再来聊聊这个史上历时最长、最全面且最昂贵的心理与社会学研究。你的身体可能是你人生中最重要的复利投资账户，但我们大多数人都在无意识地提现，而不是存款。美国国家卫生研究院追踪了5000名成年人，长达20年的健康数据。研究发现，那些每天坚持30分钟中等强度运动的人，在20年后患慢性病的风险比不运动的人低 63%。更惊人的是，这种健康效益不是线性增长的，前5年的效果相对温和，但10年后开始显现指数级增长。这就是健康复利的威力。你今天多走5000步可能感觉不到什么变化，但坚持1年后，你的心血管健康水平可能提升 15%， 坚持10年后，你患心脏病的风险可能降低 40%， 坚持30年，你可能比同龄人多活5到10年。健康复利的关键在于建立可持续的健康习惯系统。就像巴菲特说的，最好的投资时机是20年前，第二好的时机是现在。健康投资也是如此。你今天开始的一个微小改变，可能是少喝一杯含糖饮料，可能是多走一段路，可能是早睡15分钟，在复利的作用下，10年后可能为你带来完全不同的生活质量。在感情领域，复利效应可能是最容易被忽视，但影响最深远的。心理学研究发现，那些能够维持长期幸福婚姻的夫妻有一个共同特点，他们懂得在日常小事中积累感情存款。约翰·戈特曼教授通过对数千对夫妻的研究发现，维持健康婚姻的关键不是没有冲突，而是积极互动与消极互动的比例。当这个比例达到5比1时，婚姻关系就处于健康状态。更重要的是，这些积极互动会产生复利效应，每一次微笑，每一次拥抱，每一次倾听，都在为感情账户增值。感情复利的数学原理很简单，
如果你每天为伴侣做一件小事，表达爱意，1年就是365次，10年就是3650次。这些看似微不足道的投入，在时间的催化下，会累积成深厚的情感基础，让关系能够经受住生活的各种考验。建立感情复利系统的关键在于建立日常仪式和积极沟通习惯，可能是每天15分钟的深度交流，可能是每周一次的约会，可能是每月一次的共同目标设定。这些固定的投入会在时间的复利作用下，创造出远超预期的情感回报。现在你肯定想问，我该怎么做让生活复利起来？其实很简单，记住3个核心点：选对系统，持续投入，等待拐点。首先，识别你的核心资源。每个人都有24小时，但每个人的时间质量不同；每个人都有健康，但每个人的健康基础不同；每个人都有技能，但每个人的技能组合不同。你需要客观评估自己当前的资源状况，找到最适合产生复利的领域。其次，设计你的复利循环。复利系统的核心是建立能够自我强化的反馈循环。比如在健康领域，运动带来的精力提升，让你更有动力坚持运动；在技能领域，学习带来的成就感，让你更愿意继续学习；在人际关系领域，真诚付出带来的信任，让你更容易建立深度连接。第三，坚持长期主义，等待拐点的到来。复利效应最大的敌人是中断，就像投资一样，频繁的买卖会破坏复利的积累。你需要建立能够持续5年、10年、20年，甚至更长时间的习惯系统。但我得提醒你，复利的最大敌人不是市场下跌，不是没钱投资，是人性的弱点。复利真正考验的不是你预测未来的能力，而是你维持在场不中断的纪律，因为它惩罚急功近利的人，奖励死扛到底的人。比如贪婪看到别人买股票赚了钱，就把全部积蓄投进去，结果亏得精光；恐惧看到股市下跌，就卖了基金，错过后面的上涨；懒惰坚持了3个月，没看到效果就放弃了。再讲个真实案例，2000年互联网泡沫破裂，纳斯达克指数跌了 78%， 很多人卖了科技股，包括一个叫大卫的工程师，他在1999年买了10万美元思科股票，2000年跌到2万美元他卖了，结果2003年到2013年思科股票涨了 300%。 复利的疯狂在于它要求你反人性，别人贪婪时你恐惧，别人恐惧时你贪婪，别人放弃时你坚持，别人坚持时你更坚持。更重要的是，面对挫折和恐惧，我们的反应方式本身就是一种最重要的能力投资。最后我想说，复利不是有钱人的游戏，是聪明人的游戏。它不需要你有很多钱，不需要你有很高的智商，只需要你选对系统，持续投入，等待拐点。比如每天拍一条抖音，无论结果好坏；每月把收入的 10% 投进指数基金，不管涨跌；每天花1小时学习新技能，不管有没有进步；每周和一个朋友联系，不管有没有利益；每天对伴侣说一句我爱你。你的每一次微小的行动都是在给未来的自己投资，会在10年后、20年后变成巨大的结果，而未来的你会感谢现在的自己。在这个快速变化的时代，复利思维可能是我们普通人最可靠的竞争优势。它让我们能够超越短期的得失，专注于长期的积累。它让我们能够抵御外界的噪音，坚持内在的节奏。它让我们能够在不确定性中找到确定性，在变化中找到不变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下期再见。